欢迎各位新浪网友，这里是新浪直播间，我是主持人赵宁。今天直播间里迎来了范冰冰，欢迎你。新浪的朋友，大家早上好。还是很开心又可以再次来到这个新浪的直播聊天，跟所有的网友见面，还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虽然现在有点早，大家都可能刚睡醒嘞。是，所以网友朋友们一定要刚才仔细的盯紧了冰冰的脸，认真的去看一下。你们能相信那是一个只睡了几个钟头就赶来参加我们这个直播聊天的一个人吗？厉害！为什么冰冰？为什么每次看到你都那么光彩照人？我真的一定要说出你的秘诀来。其实真的没有啊，就是没有状态很好，因为真的只有昨天拍戏，拍到2点，然后回家洗完澡3点钟睡觉了，然后今天早上一早要起来，就是还有点，因为拍戏拍到很晚的时候，可能拍到有一些戏还挺有意思的，所以你还在那个拍戏的那个兴奋的那个里面，然后还要你躺在床上还翻来覆去睡不着，对，然后没有状态很好啊，有痘痘，然后还有这个肿你要求太高，然后太早了又很肿，哇，千万别这么说，在我们心目当中，你真的是这个大美女。谢谢。无论是男人女人，我觉得看到你都会觉得啊，好美，只有这样的一个惊叹词。当然，在国庆档跟大家见面的2次曝光这部电影当中啊，大家可以说真的在看的时候，尽管说宋琦冰冰饰演的宋琦，她可能是在各种不同的这个很崩溃的一个状态当中，但是都难掩她的美丽。在拍摄2次曝光的过程当中，我听说你曾经说过，你说当演员多少都是有一些自虐的。多少都有一点这种自虐的心态吗？其实我觉得是不心疼自己吧，因为如果把自己放在一个角色里面，你要去诠释这个角色所有的生活跟他的一些细节，肯定因为生活里面有各种各样的事情会发生，然后各种各样意想不到的东西。当你在诠释的时候，你一定要去表达一些很多的情绪，很多的细节，肯定有一些是伤害到表演者本身的心灵，跟他的体会，跟他的肢体的一些行为，所以就是有的时候有一个角色是这样的就没有办法。当然，如果你碰到一个比较美妙的角色，或者是这种小清新啊什么。谈恋爱啊，什么这种很简单的东西，你就会很轻松。那么你怎么形容宋琦呢？你觉得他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我觉得这是我演过所有戏里面最难演的一个角色。昨天我看到一个网友也是在新浪微博上各种吐槽，我觉得很牛，因为太好玩了。我是收工的时候在车上看，然后他各种那个，我有印象，对，各种码号加起来是吧？这种句式。然后就我一个人在车上，然后我的同事都在后面，然后他们就看着我在看手机，然后就哈哈哈在那笑。我觉得他已经写到了一个很极致的一个地方。因为他把我真的写凌乱了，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演的这个戏，我应该最清楚他的情节，然后怎么样导演的铺排，然后前面后面他因为什么才使宋琦最后有这样的一些反应，或者他的一些症状。然后后来他写完了这个以后，我觉得我自己也凌乱了，我都不知道到底他写的对还是我演的对，还是件很好玩的事儿，我觉得。所以即使看到在微博上、在网络上有一些网友在吐槽，但是你心里会不爽吗？其实完全不会，因为我觉得一个作品出来，它一定是有好的声音跟不好的声音，所以我觉得在我的内心里面，我愿意去听所有真实的声音。我觉得真实的声音可能比一些单独的那种赞美可能要更好一点。对，所以我觉得那个才更真实，你才知道
你才知道观众的感受是什么，你才知道我们当时创作这个东西的感受是什么。因为我看了很多的影评，然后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电影，因为我觉得它没有中间值，然后就是一个非常非常极致的电影，然后有人觉得它很极致，有人觉得它很特别，有人觉得它的诠释很好，它的角度剖析人性什么什么等等，然后又有人觉得完全看不懂，完全不明白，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把他们看的都很纠结，然后看起来很压抑，还有人吐了。我觉得这个就是可能一个作品的魅力吧。它有各种各样的东西，就像一个人，你在这个世界上，不会所有的人都说你是完美的，而且我觉得要有一些不完美中的完美，可能才有它的特别的地方。是在大片扎堆的国庆档，二次曝光就像一匹黑马一样冲了出来。现在的票房呢，应该是可以说逼近了9000万，那是比之前跟李玉导演合作的《观音山》的7800万的票房是已经超出了，甚至可能会在这2天就会跨过这个1亿元的大关。那么面对这样一个好成绩，是你们的这个创作团队之前预估到的吗？包括这样2极分化的一个口碑？其实我觉得，当作品出来的时候，在创作人员的心里面，可能他没有想过太多的跟钱有关的事情，特别是李玉跟我吧，我觉得，因为我们就是在创作阶段是很单纯的创作者，我真的每天演完了戏之后，我觉得我需要有一段时间可以让自己静下来，然后抽离这个角色。甚至这个戏快拍完了之后，我就跟李玉说，你们一杀青就把我送到小汤山去啊，不要犹豫，把我送去那儿，让我疗养几天，因为我会觉得我自己也在那个很崩溃的边缘。所以你整个拍摄的过程当中是一种什么样的一个状态？你能够具象的跟我们形容一下你的某一天？我的某一天其实就是在，如果用画面来讲的话，就是跳进跳出，就是我一天要演3个不同的角色，然后在这个角色里面要演他的前半部分，他的事态未发展的那个状态，然后还要演他自己跟昨天那个吐槽的那个大哥也在讲嘛，我不知道他是男生还是女生，他说他还要跟空气打，他自己演完了以后，对，我看到那句，他自己打完了以后，他自己把霍思燕杀了以后，他还要再跟空气再演一遍，然后他各种被空气打，然后还被空气推倒，然后还被空气踢倒，说这个演员要怎么演？也有，其实我确实拍的时候，我也自己确实挺困难的，因为我在戏里面所有的细节，我除了要跟所有的演员做一遍之外，我还要把所有的东西记住，然后还要真的跟空气演一遍，然后没有人对话，然后就是我跟空气自己对话，完全靠想象是吗？对，就是靠想象。在影像，就比如就好像咱俩在这儿坐着，然后你现在消失了，但我可以在远远的地方模拟打你，有没有？那个节奏可能不对，就得靠自己心里面的，因为还有录音的部分，所以你搭我在讲，可能就2个人就乱了，所以我就要想脑子里面想你的样子，有可能对你的具象的东西，比如就对你现在在说什么，然后你的点头，然后我应该做什么样的反应。现在你可以消失了，我再去演，就是很混乱的状态。我自己当时拍的时候也很晕，觉得这个戏好难演，没有演过这样的东西，我怎么跟空气再演一遍，还要有那个情绪，真的还要做那些反应，真的要被空气踢倒、推倒，什么各种被空气打，什么就是你还要去表现那种幻想的这个女孩里的那个世界的状态。
因为在二次曝光的影像上，我们看到李玉导演他是有一些这个能够用一些小的细节去帮我们区分他这个宋琦在什么样的状态里，比如说他的水，对不对？对，他的这个黄丝巾的出现，对，包括影像的一些。那你是怎么办呢？你要一天在3种状态里，你是靠什么来区隔？而且我演这个戏的时候，肯定不是按照剧本第一场演到最后一场，我都是。可能演完了第1场，演第56场，演完56场，演112场，这样乱着演。我的状态其实就是，我记得我看完了这个剧本之后，我在现场基本上就很少拿剧本出来了。对，你当时是说宋琦，你觉得很像自己？我觉得他有一部分的东西是我能感受得到的，就是。因为我觉得我看了很多的影评，大家每一个人对每一个细节都有自己不同的解释。我也是自己演完了这个戏，然后我再去感受它的时候，有一些东西是我在拍戏的时候还没有感受到的。我觉得它的主题可能还有另外的一个层面的感受，就是这是一个除了讲深爱，它还可能讲一个背叛的故事。可能是情感上的背叛，比如说我们都恋爱过，我们可能也都背叛过，可能也被别人背叛过，可能也背叛过别人，可能也不单纯是指爱情，可能友情，可能亲情，可能很多很多东西。所以我觉得那个的就是大家的那个心里的那个感受，可能是每个人都会有的。就是在情绪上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可能还不光，因为我们当时在宣传电影的时候，大家是在讲，这是一个关于爱、关于深爱、关于自己一个女孩的一个自我救赎，还有她自己的一个在一个幻想世界里面跟她的现实生活中一个女孩的一个心理状态，但是我自己。后来我有的时候我自己静下来也在想这个角色的时候，我觉得可能很多人对他的有认同，也都是有几场戏是幻想中的，包括我刚刚所说的背叛，可能这个东西是大家能直戳到那个人心的那个点，可能大家每一个人都有感受的东西。因为每个人都经历爱，渴望爱，对，在爱里得到成长，对。那么在拍摄2次曝光的过程当中，冰冰，你当时是在爱情里吗？我觉得我一直都在爱情里。你的一直都在爱情里是指的是你那个状态？对，我觉得我自己的状态就是，我觉得可能一个女孩，不管你恋爱了，或者是没有恋爱，你都要给自己营造一种爱的氛围。对，怎么样做呢？靠幻想。对，幻想自己是在一个爱的氛围里面，然后可能这种正面的能量可能会越来越多。因为我觉得，就是幻想可能不是一件坏事情。我其实也是一个很喜欢幻想的人。活在自己的世界里，我也活在自己的世界里，所以，但是有的人可能幻想，他会因为他的，比如说宋琦，可能他因为他的人生经历，他的小的时候童年的一些阴影，然后一些父母之间的一些怨气，可能使他的这个人在他的幻想里面，他有很多的东西是很压抑的，是很暗的。然后让他的心灵得不到释放的，他不敢再去碰触爱情，或者在当他现实生活中的爱情，他的爱情碰到问题的时候，他没有办法解决，因为可能有很多上一辈的压力，无法释怀的东西。但是可能在现实生活中，有的时候我觉得幻想也不是件坏事，幻想自己一直是在一个爱的氛围里面，这样可能爱的正能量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然后包围你，说不定有一天就会有一个很好的感受出现。所以在2次曝光的发布会上，你当时可是说到你的现任男友，这段不是幻想，是真实的吧？
对，可以幻想，也可以当真实，都可以。所以你还是愿意把自己包裹起来，不太喜欢你的私生活被大家所。我觉得，因为当时我们在做发布会的时候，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抽了一个每个人抽了一个签，然后就说每个人抽到什么，有人抽到背叛，有人抽到男友，有人抽到什么闺蜜，但我就很不幸的抽到了男友。然后，但我又不是一个愿意，就是打太极的人，因为我觉得意义不大这样子。但是我觉得我当时的感受其实就是很真实。我觉得抽到了就想说什么就说吧，因为现场都是媒体，有很多年的朋友，所以我都觉得就在发布会上没有必要太极打来打去的，不是我的，也不是我的性格，对，但是也没有想到就是还这个让所有的人就可能吓了一跳，然后也把我身边的朋友吓了一跳，对。他没有想到你会在那样一个场合就这么说了，还是他们没有？就是他们，对，谁都没有想到，因为对我的同事也没有想到。那我觉得，挺正常的，对。你说了它里面有不同的标签嘛？你抽到的是男友，那么还有是闺蜜，对吧？还有其他的背叛等等。那我不知道我记没记错，你在一个采访当中，你曾经提到过你没有闺蜜。对。为什么没有闺蜜呢？我一直觉得可能李玉是你的闺蜜。我觉得李玉可能是比闺蜜更深的情感，在我心里面。对，因为我的闺蜜的概念里面，可能就是一帮姑娘们，然后这个一起天天腻在一块儿，然后叽叽喳喳，想自己分享自己的化妆、美容、衣服、男友、情感各个方面，可能都是一个还是可以去倾诉的一个对象。因为我觉得我不是一个特别需要倾诉的人，对。所以你不需要这个类型的闺蜜。对，我不太需要，因为我觉得就每个人的性格不同，我不是一个喜欢，第一个我不是一个喜欢诉苦的人，第二个我也不是一个喜欢有怨气或者一直要说去表达，这样才可以放松我自己的心理感受。我不是那样的。别人对你倾诉，你会反感吗？我也会觉得，我会听也会给意见，但是我觉得其实作用不大。对，就是能解决问题或者是能解决现状的只有你自己。是这样的。对，但是你在倾诉的时候，可能会让这个人的压力更小一点，然后你对他的倾诉，可能他会觉得心里更受用一点，但其实它只是一个暂时的小麻药吧。它可能缓解了某一些点上的疼痛，但是实质上它可能根本不解决问题。所以最后可以有能力帮助你自己解决这个问题的只有你自己。是，我们来看看微博上看过电影二次曝光的网友朋友们，他们怎么说。好，我们来随便拿一条哈。我们在这个上面已经看到了，其实他在前面提到了这个对于这部片子的一个感受，那么就是很多的片子看了开头啊，你就能猜到结尾，但是这一定不是这样的一部片子。那同时他也提到范冰冰是一颗金，他不需要别人来证明他的分量，他遇上了李玉，就好像是金玉满堂。但不可否认，李玉和范冰冰的名字，这两个名字越来越紧密地联系在一起。对，甚至有人说，这就好像是梁朝伟遇到了王家卫，是一种互相成全。你觉得呢？我觉得是一种缘分，还是一种缘分。就是
你很难讲跟一个人在人生中的际遇为什么会就是突然之间有这么大的力量来碰撞你，也会觉得自己还挺开心的，可以遇到这样的一个朋友，可以跟他共事，可以跟他去讨论人生的每一个细节，还有就是，其实我觉得李玉确实是一个很特别的导演，因为二次曝光这样的电影，我觉得在中国它是开启了一个电影的新类型，确实以前没有过，所以大家有很多的不适，其实很正常，因为你在一条革命的道路上，你开始披荆斩棘的时候，一定是有所伤害、有所伤痛，或者是或者暂时有一些人他接受不了。但是我觉得，如果在开天辟地的这些人里面，他们没有勇气做这样的事情，没有勇气承担这样的声音，我觉得他们不配做这样的人。所以，就是能做这样事情的人，能做这样东西的人，他一定是对自己内心有很坚决的东西，他想表达的，他想去诉说的东西，他想告诉观众一些什么，但暂时可能会有一些观众，不理解，或者是感受不到，但是我觉得他还是需要有人去开创，需要有人去创新一些新的东西，就像，还是像电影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因为不能所有的电影都是一种类型，是除了武侠，可能就是这个一些喜剧片，对吧？对，然后你笑完了以后，你也不知道到底在笑什么，哈哈就过去了。但是它没有留下什么。我觉得能值得讨论的东西，其实就是好的，能值得大家去感受，能讨论，能引起在生活当中的一些。因为我看了很多的，也就是其实不是影评，是大家在微博上的一些看完电影的一些感受。其实真的有一些朋友写得非常非常好，他们把这个电影的感受，把对人物的感受，还有对整个电影气氛的感受，其实讲的都很准确，而且我觉得他们完全能感受得到。这就是有一些人是，感受力更高一些，有一些人可能感受力更弱一些。但是我觉得这个没有关系，只要你往前迈了一步，其实就是个好事儿。